就是叫简易报表，请你帮我统计出什么呢？刚刚的那个资料里面产品部分，所以把这个名称复制一下，叫简易报表，然后针对什么？针对那个这边做一个统计。那所以呢，我们可以在这边，在这边新增一个工作表哈。那工作表里面的话呢，我们就是给一个名称，这个名称的话就简易报表。那我就怎么样？我希望统计什么？希望统计的是到底这个产品名称的销售什么？销售的数量告诉我一下。所以我待会希望做出三个东西。第一个就是说，请你告诉我刚刚那个资料里面总共呢销售了几笔记录是大哥大手机，它总共销售多少金额，销售台数多少？比如说这三个讯息我想知道的话，那该怎么做？第一个也许你可能就是把这个产品名称复制一下，复制之后的话呢，把它切到刚刚这个空白的这个工作表，把它贴上。贴上的时候你会发现它会出现仅错误嘛哈，那错误的话你就是记得旁边有个智慧标签，请你把它改成贴上只有值就好了。只有值是哪一个可能注意一下，有没有在这里贴上？有没有它贴上为什么出现错误？因为刚刚这些东西都是公式嘛，那公式的话是在旁边去参照得到的结果。那所以呢，我现在不要，我现在是直接把里面的值帮我贴过来，就记得智慧标签把它改成值就 OK 了，所以这边把它直接改成值。但是里面呢有这么多资料，那我如果希望呢把这些资料有重复的变成就是移除掉就对了，只留下三种产品，这边其实有几种产品的，那所以你这边可以啊，资料里面呢请你利用一个功能叫什么移除重复，不知道各位没用过这个功能啊。移除重复里面的话有没有标题？有标题，所以把标题打勾，它就去掉第一列。按确定之后的话呢，那就会留下总共三种产品。那如果说我今天希望统计什么？统计三个东西，这前面的那个资料里面呢，到底有几个那个大哥大手机？好，笔数啦。所以这边的话，第一个我希望统计的是笔数。OK 哈，笔是这个笔数哈，几笔，大哥大几个？你就当然千万不要傻傻的用数的，一二三四五六七啊。如果你现在资料还算少的，还 OK。可是我这边资料假设有几万笔的话，天哪，你怎么办？像电信公司随便那个客户资料都是几万、几十万、几百万笔，那你怎么办 ？OK， 所以这不可能。所以第二个是说呢，如果我要算什么？大哥大手机他卖多少台，请你怎么样，所以你多少台变成你要这个把这个加起来，这个再把这个加起来，把这个再把它加起来。所以这两个啦齁 Ctrl-C 一下，就是我如果今天希望这个报表简易报表里面呢会有这三个资料帮我统计出来啊。前面我把它一样把它这个格式用这个刷子刷一下好了，把它复制过来，然后一样再把这边先用那刚刚讲过那个框线嘛再把它用成什么那个红色的，然后外框内框按确定把它框一下，然后把它放大一下，反正待会呢就是请你给我这个答案。假设你老板说你帮我统计一下那个这个今年度的那个我们到底这三个产品各卖几笔，卖了多少台，卖了多少钱，好，给我这个东西你说老板什么时候要？十分钟之后给我。对你就傻住了。对，但是如果你学会了我们这个课程的话，好，没问题，五分钟就给你了。对，哇，老板说不用了，慢慢来，你算对比较重要可是问题来了，你要怎么样可以把这些讯息做出来？应该可以看得懂了所以待会请各位先多增加一个新的工作表，然后呢，给这三个东西。或许你也可以参考云端上面反正就是这三个东西，那把这底下的东西算出来不是叫你把这填过去OK 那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来统计一下一样笔数怎么样算，这边有几笔，这边有几个是大哥几个OK， 那总不能说你这样慢慢算对不对？那这样慢慢算还会算错，
所以你这个时候请你交给谁呢？交给那个就是一个函数，那个函数的话插入函数里面，记得哦，刚刚是检视与这个检视与参照请你把它改成统计，因为我要算几个的话可能要用统计类的函数，那其中有一个函数叫做 count if， 好像那个如果在 C 开头的 count 是算几个， if 是如果，如果什么，如果是前面一样的条件的话就帮我加一就对了。好，所以它基本上统计类里面的 count if 就可以达到了。这个基本上好像如果你是之前那个去年大一的那个程式设计课里面其实有提到了那这里面的话呢怎么做首先第一个按确定之后他会问你几个问题，range 意思是说你要找的那个范围在哪里，那第二个问题是 criteria 你要找什么， OK， 所以两个问题你要看懂他问你什么。其实 criteria 就是指这个大哥大手机，然后 range 的话呢就是去哪边呢，去前面这个工作表，所以点一下前面通讯产品，然后呢告诉他说请你在这个地方里面帮我找找看，这个范围里面呢帮我找找看有没有那个什么呢，这个大哥大手机，有的话呢帮我加，再帮我加一加一就对了，这个范围里面有没有这个产品，有的话呢帮我加一就是有就一个两个三个，帮我算回来的结果。所以你会发现他算完的结果就是七个，算完了 OK， 好，应该可以懂那个逻辑吧这个是范围嘛这个是什么条件。那我刚刚讲过了，其实也是有最麻烦的地方，就是它前面都是英文的，所以你慢慢要习惯反正你就是自己要慢慢习惯把它翻译成中文就对了。哪个范围 range， criteria 就是哪个条件给它。好，那最后的结果就 OK， 那一样可以把它按确定，确定之后不过会有个问题，待会会向下填满，所以呢向下填满的话当然这个查的条件一样会往下 A3 A4 这个会变，但是这个范围要找的范围不会变，所以怎么办呢，一样把这个范围选起来按 F4 就 OK 了然后把按确定，我们就可以查出它总共有几笔了所以你会发现总共那个大大手机有七个，有线电话六个，无线电话六个 OK 就算完，而且不会错，如果用人工算可能会算错OK 应该可以看懂这个意思那第二个的话就是台数，所谓的台数就是这个有2000台这个再加800台当然如果以前的话如果你不会用那个方法用函数的话哇可能要拿什么计算机是不是在旁边2800然后再看500那3300这完全不正确，记得你不能用这种方法，你必须要用一个函数插入函数不是统计里面要切到数学与三角里面有个函数叫 sum 的话是加总， if 是条件这个其实跟刚刚那个 count if 还蛮像的它会有三个条件1 2 3怎么做待会再来看，所以请各位先试试看 count if 然后这个是要找的范围找什么东西回来结果，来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